或许在每天破晓的时候，你依旧会不情愿地张开眼睛，但希望你记得悲伤，也记住你总不会忘记微笑，并且当你灰心的时候，希望你想想过去，原先以为能将自己击倒的艰难和险阻，而我们总能完好如初的再次上世界，交付热情和真心。所以希望你不要担心，走过的每条路，听过的每个站牌，即便那并不通往终点，它都会是有意义的。起码我们不会忘记路途的风景很美，不会忘记海的蓝、花的香、空气的清新和芬芳，而在美好的时间里豁然，那么蹉跎和浪费才是真正的不务青春。有些人在你的生命里并不为着留下，只是为了教会你什么。想念的时候我们可以复习，难过的时候我们试着反省。我知道你表面上的故作坚强是为了隐藏你历经的所有不得已，所以我愿意替你祈祷，祈祷你能遇到一个人珍视你的优柔寡断，珍视阳光在你的笑容里绽放的迷人可爱。